又一单冷气开了，声，到底是什么问题？现在我到了现场，走，我带你们去看。就是这架冷气开了，声，到底是什么问题呢？来，给你们听听看。这个声音呢，就是跟上一集我拍过的 fan model 的 bearing 坏。现在这个 fan model 我们已经拆出来了，再把它拆出来看，到底是哪里一个 bearing 坏了？来，我们看，这个就是旧的 bearing， 这个也是旧的 bearing。现在发现是这个旧的 bearing 这边响，能听到吗？现在这个新的 bearing 把它装上去。现在这个 bearing 我们已经装好了，没有声音了。我们装上去，等下再开给你们看它效果是怎样。现在这个 bearing 我们已经换好了，fan motor也装好了，开给你们看看。fan motor已经走了，再给你们听听看，还有声音吗？很安静对吗？这样就换对了。今天这一单冷气声的问题基本上已经 set 了。如果你们的冷气也是一样有这种声，只需要换这个小小的 bearing 就可以了。